48岁开始运动，一开始是觉得腰很酸。是蹲到哪里的时候痛？那你可以跟我说，你蹲到106度的时候会痛。在穿鞋这个动作，其实它必须把全身的关节弯到最屈，蹲到最低。不需要用50岁当界定。你的肌肉柔软度是不是开始慢慢不行？收紧，夹屁股，好，屁股推哦，下。刮射护线，然后刮了2-3个小时，一天刮3刀以后下来，几乎都有颈椎椎间盘突出，或是你看他们的姿势都是这样子。当我来运动来重训以后，我觉得我更舒服了，晚上可以睡得更好。